甲流爆发，不要慌，记好一个土方法，全家老小都能用。最近流感高发，不少人都中招了，而且今年还是新毒株 H3N2，很多人都没有抵抗力，感染后频繁的出现鼻塞、嗓子痛、发烧等问题，咳嗽更是一咳就是好几天，反反复复，总不见好。那今天刘奶奶教大家一个土方子，你回家喝上2天，润肺又止咳，就不用浪费钱乱吃一堆药了，白白给别人送钱。方法特别简单，自己在家就能做。准备一个雪梨，切成小块，半个白萝卜切成小块，生姜3片，红枣3颗，一起煮水喝，能够起到清热润肺、生津止渴、解表散寒的作用。像感染甲流后反复咳嗽、喉咙不舒服，就可以在家煮上一锅。大家都记住了吗？